也有很多的这个转阴了，从这个测试来说知道转阴了，但是他依然有症状，比如说咳嗽。您怎么看待这样的一个症状？应该怎么去面对？确实我们需要正确理解咳嗽它这个机制啊，因为我们这个新冠感染之后呢，像奥密克戎变异株主要是在上呼吸道，那么它会导致我们这个呼吸道的黏膜细胞破坏，这个病毒在里面大量复制，引起我们这个细胞破坏，还有我们的身体的免疫细胞会集聚到这个地方消灭这些病毒。那么这些免疫细胞在完成任务之后啊，它也会自然的代谢死亡，以及说我们被病毒破坏的这些细胞都成为我们这个体内的垃圾。那么我们要把它打扫出去，不能留在这个地方啊，咱们这个气道里边容不下这么多东西。那要打扫出去的，我们这个呼吸道呢就会分泌一些粘液，形成痰液，那通过咳嗽把它排出去。那么这个时间呢就有长有短，可能有人2、3天这个咳嗽就消失了，有人需要3、5天的时间。实际上它是一个康复的过程，是一个我们打扫战场、修复我们这个气道的这么一个过程。大家呢不用太担心，也不要怕咳嗽，不要怕咳痰，它实际上是在修复。那可能呢有人10天才完全好，甚至有人11、12天才完全好。根据我们的经验呢，几乎所有人都是在14天内就完全好了。所以慢一点的也不用太担心，不要太着急。咱们多喝点水空气加湿一下让这个过程恢复的顺利一点。